从登上神坛到被众人打垮，从天才教授到被逼退网，被网友们称为法考郭德纲的罗翔老师到底做错了什么？是什么原因让他如此招人嫉恨？罗翔老师第一次被人网暴的原因来自访谈节目中诉说的一段往事。2003年的冬天，当时的罗翔还是一个读博的学生。那天他在街上路过双安商场天桥的时候，遇到一个满头白发的老太太，在这陌生的城市到处找人问路，可是四周的人都不爱搭理。内心善良的罗翔于心不忍，便上前询问情况。老太太说，我从北京西站一路步行到这里，只想找一家法律援助中心。从北京西客站走到双安商场，你想一想，那走了几个小时？听到老太太的要求后，罗翔叫了一辆车送老太太一起过去。而当时的罗翔早已拿到了律师执照，对于老太太大老远步行进京寻求法律援助的案件，他是第一次见。虽然内心充满好奇，但他一路上选择了沉默不说话。说白了就是不想惹麻烦，还有点担忧，所以他选择了逃避。车子到了目的地，老太太似乎看穿了这位年轻人的心思，下车之后说，真的很感谢你，你就不用陪我上去了，别影响你的仕途。一句简单的告别的话，瞬间戳中了罗翔的内心，让他羞愧万分。在大部分人眼中，这只是一件平常不过的小事，但是却影响了罗翔的一生。罗翔在面临着一个分岔路口的时候选择了逃避，以至于这么多年过去，他始终不能原谅自己。作为一个法律工作者，身上背负着公平与正义，但是在遇到大众需要帮助的时候，罗翔却下意识地选择逃避。正是因为如此，他成为了网络键盘侠声讨的对象，各种污言碎语遍布整个评论区。不过还有很多网友是理智的，他们知道重要的不是犯错，而是敢于承认自己的错误。罗翔是少数能够正视自己黑暗的人，也是能够用自己的软弱面面对他们的人。同时，当年的罗翔也是一个狂妄桀骜的人。1995年，18岁的罗翔考进北大，开始了大学生活。第一次来到北京，在没有父母的束缚下，罗翔彻底放飞自我。第一天来到宿舍就跟同学喝酒，有时还会骑着自行车在北京城打转，日子过得好不快活，甚至还会在不懂粤语的同学面前卖弄海阔天空。此时的罗翔年轻有为，身姿挺拔，还有着一头茂密的头发，看起来妥妥的青年才俊。年轻人本来就是气盛，罗翔也不例外。在学业接连获得好成绩的罗翔便开始飘了。虽然学习法律的初心不变，但是内心深处一股优越感和傲慢慢慢的滋生，开始逐渐膨胀。至少在他博士毕业后选择去政法学院任教，还一直保持着这种心态。然而也正是因为如此，人们才发现他并不是那么完美。你们可能不知道，罗翔在开始教书的时候也是一个什么都不懂的菜鸟。最开始他只用 PPT 教给同学们枯燥的理论知识。此外，由于长期养成的傲慢性格，罗翔喜欢在课堂上炫耀自己的知识储备。久而久之，台下的学生越来越反感，喜欢上他课的学生也越来越少，甚至连够开课的人数都够不着了。之后，罗翔开始反思自己，于是讲师罗翔横空出世，上课风格陡然一变，法外狂徒张三成了他课堂上的常客，于是他就火了。他说救救我，扔个救生圈吧。你是说你看我在看刑法，我看看刑法研究一下，刑法书上没有说我必须扔啊，你在教我做事啊，去死吧。他的爆红可以说是一个偶然事件。2020年1月，经过网友们的剪辑搬运，罗翔老师的法课视频就像病毒传播一样，传遍了整个网络社交平台。视频中的他明明西装革履，文绉绉的戴一副眼镜，但是嘴里说出来的话就像郭德纲说相声。这种幽默搞笑的讲课风格让他彻底火了，时不时还创造出各种生动的案例。比如他惯用简单的人名张三作为故事案件的主角，决定他们是否该受到惩罚。因此名不经传的张三在他的编排下，将整部刑法典中的罪行用各种奇葩的手段翻了个遍，小到治安处罚，大到死刑。因此张三被网友们称为中国最传奇的男人，还有一个独特的外号叫法外狂徒。同时给张三编排各种死法的罗翔老师
也被网友们称为张三猎人，甚至还有不知道他真名的叫罗翔，还以为他就叫张三。那么当时的罗翔到底有多红呢？从他发布第一条视频开始，2天之内涨粉100万，他成为了 B 站成立以来3个月内涨粉最快的 UP 主，如今更是涨到了1800多万粉。随着人气暴涨，很多人开始认识这位神奇的教师。可是人红是非多，树大就容易招风。2020年9月8日，罗翔在微博社交平台发布了一则动态，引发争议。微博的内容是：要珍惜德行，不要成为荣誉的奴隶，因为前者是永恒的，后者却很快会消失。当时恰巧遇上了某大会刚刚结束，这条看似普通的读书感悟，却让许多别有用心之人恶意解读成了讽刺国家英雄。好事不出门，坏事传千里，一时间风起云涌，网上卷起了舆论的风波，直接炸了锅，各种谩骂随之而来。罗翔再次成为了键盘侠们声讨的对象。尽管他事后极力解释，但是大批网友仿佛就像在道德完人身上找到了污点，开始疯狂攻击。最终罗翔顶不住攻势，只能发文宣布退播停更。从登上神坛到被众人打垮，从天才教授到被逼退网，树欲静而风不止。可以说雪要崩的时候，没有哪片雪花是无辜的。那么罗翔老师真的是在暗讽人民英雄吗？事实真相我们不得而知，但我们知道的是，至少罗翔老师没有暗讽的理由和必要，甚至他之前还曾多次赞扬过抗疫英雄。经常看他视频的朋友们都知道，在罗翔的视频中，他一直乐于分享自己的人生理念和人生思考，这导致很多人把他看作道德意义上的完人，于是他们会不自觉地把对于圣人的要求强加于罗翔身上。但是仔细想想，罗翔也只不过是个普通人，最多比常人多读书，多点思考问题的普通人而已，不可能毫无纰漏，也不可能是无瑕的神。罗翔老师经历了这次网暴后，最终回归平静的生活。一段时间后，他意外地出现在了吐槽大会上，吐槽自己当初退出微博，又似乎在回应当初的退网事件。我暂时退出微博了，因为老挨骂。我觉得对我来说，这是一个很好的提醒，说明虚荣是有代价的。有句话就是写给我的：荣誉是有限的，只有德行才是永恒。这句话要时刻放在心里，但千万不要发到网上。